讲到 AI 啊，大家脑中第一个想到的，应该都是晶片吧，或是那种很复杂的演算法之类的。但如果我现在跟你说，这整场技术革命，它最大的瓶颈居然是铜，就是那个我们用了几千年的金属铜，是不是有点难想象？没错啊，这个想法真的蛮反直觉的。但我们今天看的这些资料，它的核心观点就是这样：铜的角色，它已经不是以前那个单纯的所谓的工业景气温度计了，它现在已经升级成 AI 时代一个很重要的，可以说是战略命脉资源。高盛甚至还提出一个我觉得很有趣的框架，叫做电网 AI 国防的三角关系，而铜就是把这三样东西全部串起来的那条关键导线。电网 AI 国防，哇，这个框架一提出来，整个就把铜拉高到一个国家安全的层级了。不过我想很多人第一个问题还是AI 不就是程式码跟晶片吗？怎么会跟铜这种感觉很传统的金属扯上关系？这个问题的关键就在资料中心。我们看的资料里面有一个对比，那个数字我觉得超惊人就是说你盖一座传统的资料中心，每一兆瓦大概需要10到12吨的铜。但是如果换成 AI 资料中心，肯定比较多，对吧？都非常多，数字会直接飙升到27到33吨。哇，等一下，这不是多了几%，这是直接翻了2倍，甚至快3倍。对，就是2-3倍这么多。我的天哪！而且这还只是盖那个房子本身哦，还没算到里面最重要的晶片。资料里有提到嘛，像那个辉达的 H100晶片，它里面那些细小的铜线全部拉出来，居然超过2公里长。你说到重点了，所以从数据预测来看这个趋势就很可怕了。全球资料中心的用铜量预计会从2026年的差不多60万吨，一路飙升到2030年的140万吨。哇，那尤其是对中国来说，这个挑战就更大了。美银有个预测哦，单单是中国 AI 资料中心的需求，到2030年就可能接近100万吨。100万吨？对，你想想看哦，中国自己的铜矿储量其实只占全球的5%，可是它的消耗量却占了全球的58%。这个缺口也可以大啦，需求暴增，供应又跟不上，那价格一定涨翻天了。像伦敦金属交易所 LME， 我看到资料说，今年的铜价就涨了超过30%。没错。但有趣的是，报告把矛头指向另一个可能的原因。他说，更大的推手可能来自美国的人为操作，说有大概40万吨，本来是要运去亚洲的铜，结果被改道运回美国了。是，这个数据蛮关键的。资料显示，目前在美国商品交易所，就是 COMEX， 它那边注册的铜库存已经占了全球交易所总库存的61%了。61%？ 年初不是才20% 吗？对，年初的时候只有20%。所以在报告里面，他就提出一个蛮耐人寻味的问题啦。美国自己并不是铜的消费大国，那它这么大规模的囤铜，究竟是真的只是想在期货市场赚一笔短期的利润，还是说他有意识的想用这个方法来拖慢对手，特别是中国在 AI 基础建设上的脚步？当然，资料在这里也只是提出可能性，没有下定论。OK， 这听起来真的就很有地缘政治的味道了。那面对这种压力，大家一定会想办法嘛，找替代方案之类的。我注意到资料里就提到一个趋势，叫做以铝代铜。好像在中国的空调业，美德、海尔那些大厂都已经开始动起来了。对，这是一个很实际的商业考量。虽然说你单纯看性能，铝的导电啊、导热性啊，大概只有铜的60%左右。听起来差很多对，但是它最大的优势就是又便宜又轻，而且资料显示透过一些技术上的优化，铝的换热效率最高其实可以追到铜管的99%。哇，那这样替代方案就变得很可行了耶。完全可行。而且这对中国来说，感觉是个很好的机会毕竟资料上说，虽然中国的铝土矿不多，可是它的整个铝产业链，从上游到下游产能都是全球1半以上。正是如此。
所以预计到2030年，在像是电力、汽车、家电这几个主要领域，铝对铜的替代率，有可能会达到25%到30%。所以我们今天从这些资料看下来，这个 AI 竞赛的战场真的不止在云端上，没错。更是在地底的矿山还有工厂里面，一场由铜引发的供应链变革，看来已经悄悄开始了。对，但资料最后也提醒我们一件事，在很多要求很高的那种高性能的领域，铝它还是没办法完全取代铜。因此，现在有一种叫铜铝复合材料的新技术正在兴起。这也留给你一个可以思考的问题：未来的产业创新会不会有更多是来自于这种为了应对资源压力而生的复合式解决方案，而不是单纯地一直在找下一个替代品？今天的重点摘要就到这里，谢谢你的收听。如果喜欢我们的内容，欢迎订阅、分享，也欢迎各种商务合作。